请慢用。我知道了。不不，是我叨叨了。有什么话不能回家去说？请问先生有什么需要吗？不需要，谢谢。我想打听个人。什么人？萧长风，你认识吗？是这样，有一个人溜进我们警察局去刺杀一个囚犯，这种事情前所未有。这个罪犯既不是什么江洋大盗，也不是什么达官显贵，只是个下三滥的毛贼。这个人叫肖恩，我赶到袍口厂去找朱四爷。这上海滩没有他不认识的人，也没有他不知道的秘密。他告诉我，肖恩的父亲叫肖长风，是同盟会的成员，策划过江宁起义。都是20年前的事了。这么说你认识他？他跟我是同学，我们一起考入陆师，一起加入会党，一起回国联络会党运动新军。后来事情泄露了，我们被捕入狱。肖长风傲性不过，做了叛徒。因为一个叛徒，很多革命党人掉了脑袋。他是我大哥。你怎么会认一个叛徒当大哥呢？他怎么死的？起义爆发之后，提督死在了逃跑的路上，肖长风也死了。兄弟们还觉得不解恨，就去杀他家眷。我赶去拦阻，已经来不及了。肖太太被杀死了，他儿子失踪了。看来这小子从小腿脚就利索，贼的儿子永远是贼，叛徒的儿子没一个好货色。谢谢。熊飞，后天是你母亲的忌日，回家一趟吧。大爷，我自己的事情我自己会处理，除非是公事，我是不会到府上打扰的。师傅，别打扰我，我正找东西呢。我明明放在这儿了，怎么找不着了呢？喂，看见我剪刀了吗？那是我吃饭的家伙。我爹是个什么样的人？哼，你小时候老问这问题，后来不问了，怎么现在突然又问起来了？我见过童远山了。你找了他？是他找的我。他都跟你说什么了？他问我愿不愿意为他工作。你答应他了？没有。
我爹他出卖过兄弟吗？我再跟你说一遍，你爹是个好汉子。我问您的是，他有没有出卖过自己人？你爹他八件大刑都熬下来了。我当年跟着提督也是走南闯北，见过世面。我心够硬，手也不软，可我就生生的看不下去了。可他还是在最后一刻招供了，出卖了兄弟。你说人这辈子也就是两分钟的事儿，熬过去了就是英雄，熬不过去呢，那就是狗熊。没谁问他吃了什么苦，受了什么罪。那他真的是叛徒吗？没看到，我当时是奉了提督之命，按着名单去抓革命党，抓住了就砍头。可我没当过这种差事啊，我这心里直打鼓啊。那些革命党个顶个都是好汉呐，他不是作奸犯科的强盗。我下不了手，我正要开小差呢，哪想革命党起事了，就是兵变。哦，后来我听说是童远山亲手杀死了提督，还有你爹。滚！哎，别走！好你，滚！哎，欠我们钱什么时候还呢？什么时候还？你们别打我，我又不欠你们钱。听到我们老大说的没有？少废话，给钱！干什么你们？啊！爹，你来了！快走走走走！干什么你？你说你这个废物！他是你的朋友，是你弟兄，你躲什么躲？我打不过。打不过也不能躲。你记住爹一句话：是男子汉，就不能对不起朋友，更不能对不起弟兄，永远不能服输，知道吗？我爹他到底是叛徒吗？这还有什么要紧的？人死如灯灭，他的账都已经还清了。行了，过去的事情别问了。如果现在有一个机会要让我走正道，您说我是走还是不走？我说你这孩子今天说话怎么奇奇怪怪的？什么是正道啊？要我说呀，只要是不硌脚，那就是正道。